这个冰箱制冰，有问题，然后有一次出来好多水，可能然后也进到这个里边了，这个可能就坏了。这个应该这个灯会亮，就是如果挡住了的时候会闪，这灯现在也不亮了。这个板子，这个板子大的这小的这个呢是这边的，这边的我觉得应该没事，不用换。然后待会儿我把电拔了，然后拆这个3个螺丝，这儿3个螺丝拆下来，拆开，然后就可以把它拿出来。有个卡子拨它，这里边这卡子拨它一下，然后就烧坏零件。这是新的那个，看这闪灯了，通电了。看看我这块应该这个有点缝，我应该打点硅胶在这儿。